这里是天下 TV， 现在为您播报天下要闻。天下第十挑战天下第一，中途不幸坠崖，有关部门正在组织搜救。天下第十一街头械斗，亡命徒的背后却另有隐情。天下第一街头迎战牛角社，四人重伤入院，保险公司拒绝赔付，破影诉讼。毛新杰商场被拍血拼，神秘豪车接驾，天下第一的血色收入从何而来？哎呀呀呀呀！好久不见呐，毛毛，朕可是想死你了。国家又怎么了？东边的敌军又入侵咱们边境了。他们住在咱们这儿半个月了，还不走，着实让朕头疼啊。已经为你准备了10万两黄金和80万大元，帮朕把他们赶走吧，好吗？当然还不止这些，朕还为你物色了来自大江南北的美男子。等你回来以后，随便挑，任你选，怎么样，毛毛？哎呀，这样不好。我去去就回。嘿嘿，慢走啊，毛毛。天下就没人了吗？只派来一个小兄弟，找着他逃命。闭嘴！你们这些尘埃！路往这里！别过来，不然这个孩子就没命了。我们走吧。哎呀，做得真棒啊，毛毛，钱已经打到你的卡上了。大江南北的美男子呢？朕马上叫他们出来。哎，你还请回个小毛娃。新杰呀，嗯，老夫还是要劝你几句，做人要谦逊温和，不可目中无人，终日戾气缠身，更何况你还是个女子。又来了，你说教的对象是皇上，不是我。哼，成天打打杀杀，又是这副脾气秉性，总有你吃苦头的时候。哎，毛毛，人给你叫来了。今天心情好，不和你这老头计较。这个我领走了。慢走啊，毛毛。哎，来，拿好，慢走啊。来，好吃吗？啊，Chances, what are the chances? 心杰，说实话，我没想到你会选我。皇上说，你是个很有个性的女孩。今天能和你在一起，我真的很开心，我真的很喜欢像你这样的。我也喜欢。天下停，原来你在这儿啊！老子把天下前十都叫来了，今天就是你的拜拜之日，快来受死吧！心杰，这没关系，不要多问，你看着就好。不对，以你的速度应该看不到才对，坐着就好。至于你们几个，可别忘了都是我的手下败将，劝你们早点放弃，别打扰我今天的幸福。这次不一样，我们可是8个人一起上。怎么才8个？看来还是没有人能找到天下第二，蛮遗憾的，说不定那是唯一可以和我有一拼的人。而你们几个，难道以为人多就代表牛逼吗？够了，别再小看我们了，接招吧！你喜欢有个性的？那毛毛她可是一个非常有个性的女孩子哟，女孩子哟。有个性？这他喵的也太有个性了吧！
事了，我们继续吧。哦，心杰，你是个好女孩，你一定会找到比我更好的。自量力的杂碎总是不分场合的出现，坏我的好事甩也甩不掉。您好，请问需要点什么呀？一杯瑞士拿铁。还需要别的吗？不用了。好的，请稍等。不用找了，麻溜的。果然天下第一。您的拿铁注定是孤独的吧。欧巴，静茹，你在这儿呢，毛星姐。你以为躲到人少的地方就能放松了吗？看我手里拿的是什么，是枪啊！你这个笨、啊！救命啊！快跑啊！也是，这本来就是天下第一的命运，而天下第一的命运注定……哎，别傻站着，快滚！天下第一，很生气。天下第二，就不要在天下第一面前装逼了。的甜蜜。